朱建义总署来公布九月份的消费者的指数，讲器官2.63%，啊，外界是反而讲这敢会引起通货膨胀嘞。朱建义长这朱德明是来表示讲，今年会较悬，是含去年负成长的基础较低有关系。另外，这国际油价有起，甲大幅影响到菜市价格嘛有关系。长期欠工，搁拄着出口大会，机器设备制造出口商董事长亲身来赶工。只是各国拢伫疫情的冲击之下，原物料甲航运费一直升悬，连带服务费也拢起悬，引起通货膨胀的烦恼。中小企业是真艰苦。对，从之前我们跟客户签约到现在哦，已经涨了5倍。也就是说，我本来一个货柜本来10,000块，现在涨成50,000块。我们目前为止都是自行吸收，但是非常辛苦，因为我们的企业不够大，所以不够硬，没有办法说像大企业说，哎，你就来，啊不来就排安尼，这种心情。国际能源计小企业租给总处也公布九月 CPI 消费者物价指数年增率是2.63%，创8.5年新高。和国外烦恼数字型通货膨胀的问题，尤其是国外商品或者是生产要素计小企业，所引起国内物价计小企业现象。对此，租给长朱哲明伫立法院表示。九月 CPI 起的幅度较大，主要是积极因素，油价起价加上大水库影响，所高计销售指数。会不会引发通货膨胀啊？去年这个时候的是负的，整年的数目字物价上涨是负的，所以今年就会比较高。如果用105年呢、当基期，当这100的话，现在的物价整个的物价指数是105.09。所以5年呢、只涨5.09%，那我们认为说这个会比较一个是怎么样，会趋缓。朱哲明表示，目前 CPI 有368个计销项目群，接近一半商品有物价起价兼顾性，亲像公共事业费率、医疗费用等未有真高的企业幅度。数字性通货膨胀是因为国际油价起价，按过中油有油价不当起的限制，对油价起价是不是指数物价起价会密切关注。记者综合报道。